爱吃了。那条路有。还有指定要吃霸王。嗯。软软的，我帮你弄一小块一小块，好吧？不一样的霸王，它这是瘦肉。能 QQ 的比的，好吃。肉，加油，吃肉。对。没料定的。嗯，清真的霸王的。我是没有自己那个点过霸王。真的好，全拿好拿好。其实原本我不想吃的，那个就是，但是我还是想吃，因为有软软的，很肉嫩。因为一般话我没有这种的那个肉。不一样。它都是瘦肉。你喜欢吃这 QQ 的哈？我帮你弄开一点。太大块吗？好好，爱自己咬。荆棘柠檬，好好看，这是柳橙的，柳橙汁啊，柚子啊，要不要吃香肠？不要。他喜欢吃的吧？不。软软都是肉，然后也都有软软 QQ 味这样子。我很喜欢吃蒸包吧，还可以。从江苏来吃的，我换另外一家吃。我觉得它味道比另外一家好吃。这个 OK。就是它的那个香肠的那个味道还蛮够味的。很香。对，还蛮香的。它叫什么阻燃八阻燃什么这么脏话没有啊你要加卡要加卡要不管你来这边在庙口这边对对对我看一下我八阻燃这家我觉得比那个正统的那一家有什么双米奇的那一家、啊、好吃味道够了、啊、很难得还又自己点霸王吃然后又吃了这么多好棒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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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不怕酸，我不怕酸，所以我刚表情没有太酸。这样小朋友都不吃葱姜蒜。肉，这里有肉啊，姑姑。
不要喝完，不要喝汤，那是酱料。那是酱汁。我喜欢那个，他这个，然后还在吃。可能今天来市民是来对了，因为人少，可以好好逛，可以好好吃，好好逛，真的。下面有插一块肉哦，好，百宝箱，百宝箱，儿子越来越帅，有我的一半。对吧？大口，大口，身高是我的一半。他115，我差不多230。吃的多，小朋友吃的多，大人就开心。哇，这间旁边的那个，旁边的那个木瓜牛奶真好。一直在我旁边，我一直听到说几杯几杯几杯。就我个人对木瓜牛奶，对啊，这是很传统的。不就我觉得就正常，我没有这种特别爱喝木瓜牛奶。我喜欢喝西门町。我知道，以前在追你的时候，我都要去买一杯回来。哎呀，哎呦，太棒了！今天是儿子吃货。我要是你吃完的话，我给你个奖励，再来一碗。我喝这个是因为这个是喉咙有点烫，它是柳橙汁 ，OK 的。对，喝柳橙汁。来来看一下，再去逛逛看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因为我没有吃饱。你没有吃饱，我告诉你，我不觉得我有吃东西啊。好吧，好了，继续逛下去。